下周一将迎来维多利亚日，加上周末，民众将迎来三天小长假。这次长周末的气温变化起伏，且将出现暴风雨。根据加拿大环境部发布的天气预报，大多伦多地区明日体感温度最高将达34度，但周六下午可能会出现暴风雨。周一维多利亚日，白天的气温将会下降至18度，并将伴有阵雨。多伦多市政府表示，一旦加拿大环境部发出高温警告，大多伦多地区的所有紧急降温中心将会立即开放。另外，由于安省目前仍然处于居家令下，在维多利亚日长周末进行一些活动仍然会受到限制，比如大部分购物商场、银行、市政府大楼、 LCBO 酒铺、邮局都会关门，而 TTC Go Transit 将以节假日时间表运作，部分啤酒商店及超市会照常营业，高尔夫球场、网球场、自行车公园及滑板场等部分户外运动设施会开放。按照政府目前的规定，人们不得在室内或室外与不同住的人聚集，独居的人可以和其他一户家庭聚会，大型聚会组织者可能被处以至少10000元的罚款，每位参加者可能会收到750元的告票。皮尔区警方提醒民众，长周末必须遵守居家令，避免聚集或在私宅举行派对。他们将与福利人员联手检控违规者，取缔行动会以处理投诉为主，不会随意截停汽车或在游乐场截查行人。有律师提醒民众，长周末如果举办聚会，面临的后果不只是罚款，如果参加聚会者感染了新冠病毒，组织者还会面临要求赔偿的风险。长周末期间，多伦多将增加1.9万新冠疫苗名额供民众接种，多伦多会议中心、士嘉堡汤森特等接种中心都增加了接种名额。多伦多市长庄德利提醒市民，可通过市政府的预约系统进行预约接种。维多利亚日是为纪念英国维多利亚女王5月24日的生日而设立的假期。1845年，加拿大将这一天列为法定假期，1952年改为将5月25日前的星期一列为公众假期，而英国大部分地区这天都不是假期。下周一将会迎来维多利亚日，加上周末，民众将会迎来3日的小假期。这次长周末的气温变化起伏，且将出现暴风雨。根据加拿大环境部发布的天气预报，大多伦多地区听日体感温度将会高达34度，但周六下午可能会出现暴风雨。星期一维多利亚日白天的气温将会下降至18度，并将伴有阵雨。多伦多市政府表示，一旦加拿大环境部发出高温警告，大多伦多地区的所有紧急降温中心将会立即开放。另外，由于安省目前仍然处于居家令下，在维多利亚日长周末进行一些活动仍然受到限制，比如大部分购物商场、银行、市政府大楼、 LCBO 酒铺、邮局都会关门，而 TTC Go Transit 将会以节假日时间表运作，部分啤酒商店及超市会照常营业，高尔夫球场、网球场、自行车公园和滑板场等部分户外运动设施将会开放。按照政府目前的规定，人们不可以在室内或者室外与不同住的人聚集，独居的人可以同其他一户家庭聚会，大型聚会组织者可能会被处以至少10000元的罚款，每位参加者可能会收到750元的告票。皮尔区警方提醒市民，长周末必须遵守居家令，避免聚集或者是私宅举行派对。他们将与护理人员联手检控违规者，取缔行动会以处理投诉为主，不会随意截停汽车或者在游乐场截查行人。有律师提醒民众，长周末如果举办聚会，面临的后果不单止是罚款，如果参加聚会者感染了新冠病毒，组织者还会面临要求赔偿的风险。长周末期间，多伦多将增1.9万的新冠疫苗名额供民众接种，多伦多会议中心、士嘉堡 Town Center 等接种中心都增加了接种名额。多伦多市长庄德利提醒市民，可以通过政府预约系统进行预约接种。维多利亚日是为了纪念英国维多利亚女王5月20日生日而设立的假期。1845年加拿大将这一日列为法定假期，1952年改为将5月20日前的星期一列为公众假期，而英国大部分地区这一日都不是假期。